早上汽油味有点重，油耗也比以前高。那车开起来有没有力？就是没什么力啊，爬坡的油门都踩到底了，速度就是上不来。回去了给你检查一下，你这种情况可能是燃烧不好，或者是排气管堵住了。到修理厂了，先看一下怎么修。还是先给车主检查排气管吧。师傅，排气管给你拆掉了，你再开出去试一圈。好。没事，你先去开一圈。老板，什么问题啊？现在明显有力了。你这个车也不是什么大问题，就是这个排气管的3/2堵住了，用清洗剂清洗一下就好了。